来到扬州，怎么能不游一下瘦西湖？今天我们来感受一下烟花三月下扬州到底是什么样一种体验。Just come with me。两岸花柳全依水，一路楼台直到山。瘦西湖的春是流动的工笔画，李白笔下的烟花三月的意境，在瘦西湖化作可触摸的江南画卷。武亭桥是五孔洞的碧波相映成趣，倒影串联起了粼粼金环，恰似明月沉入水面。划着打橹船，见到雕花桥柱上的缠枝莲纹在春光中流转，飞檐翘角牵动了云影的徘徊。钓鱼台的双月门洞绝对是点睛之笔，南侧圆拱框住了武亭桥全景，北侧方窗截取了白塔的倩影，水天相映，自成画框。这里的每处亭台都是立体的唐诗，徐宁的天下三分明月夜的浪漫凝固在十方栏杆间，杜牧的春风十里扬州路的繁华化作了满地的烟柳。萨姐建议，如果是三五好友过来打卡瘦西湖的最佳方式，就是游着摇橹船慢慢的细品，倘若脚步就慢了下来。正如船娘阮语道，桥上走马观花，不如船头细嚼春色。与瘦西湖仅一墙之隔的迎宾馆，将千年的文脉酿成了现代旅居美学。太湖石叠堆的群山意境里，落地窗悄然纳入了瘦西湖的晨雾。乾隆南巡图漆画屏风前，管家小姐姐端来的绿杨春茶正在氤氲着雨前的清香，这不就是江南美如画的意境吗？生活美学从此开始，更多的美食分享，欢迎关注萨姐，下期我们不见不散。